年仅11岁的陈佑成，小年纪就已经打出属于自己的节奏，在爵士鼓音乐的陪伴，尽情释放情绪，架势十足。看到佑成如今的好表现，其实3岁到6岁多，却是因为情绪过动，只沉浸在自己世界，让父母很是担忧。直到于真真音乐艺术中心接触古乐开始启发兴趣，加上基本节奏、音感探索以及视谱能力等训练，甚至做足情绪管理以后，妈妈背后的全力支持，更是让他逐渐发觉自己原来对于打鼓情有独钟。现在一棒在手，可以让他每天忘我学习，开启爵士鼓的梦想旅程。打鼓对你的影响是什么？很多人都说，你有一些做的动作是一般人做不到的，就这样子。然后学校有那个就是踢毽子的那个队，然后因为它是脚踢嘛，因为我已经习惯踢这个，然后踢得非常快，然后参加那一次的第一天，然后他就说，那个教练就说，你脚怎么这么就是可以踢得这么好，之后可能打鼓会是我就是很重要，对。真真音乐艺术中心延续去年邀约知名鼓手 Ken 规划小型演奏会，让亲子共同来体验爵士鼓的魅力之后，这回也特别以佑成为焦点人物，让2位小记者访问他学习的心路历程，如何克服学习障碍，永不放弃，一步一步朝目标迈进。何彩，你请问你有想过要放弃吗？因为那个疫情不是吗？然后呢，就有一段就是断断续续的。那时候妈妈就有一直在问我说，你要放弃还是要继续学？我就一直说要继续学。佑成把握每一次上台的机会，从聆听、模仿到演奏，熟练各种曲风，苦练的结果就是自信完成每一次的打击，也让一路走来辛苦陪伴的妈妈感触良多。他如果愿意去练习，其实我不用逼他，他也会。所以应该说，我不知道我这样做算对或不对，我就是给他引导。然后他想要，我就让他去试，所以他其实还有试别的乐器啦。到这个时候其实你不用逼他，你是要逼他休息。他真的是我刚想分享，就是他真的是从早练到晚，然后练到满头大汗，他没有累。所以刚刚老师说，你觉得他没有辛苦他很乐在其中，这是我觉得很感动的一点。透过音乐认识自己，选择爵士鼓，勇于冒险成长的佑成，在师长的耐心陪伴，相信他的潜力无可限量。懂的爵士鼓一定可以。台南新闻郭文吉采访报道。